哎呦，表哥，哎，看来，哎呀，我的妈妈，这一大群，乖，又是我的作业呀！这怎么在这训练呢？排队呢。哎呀，你这都是我的作业，你，排的好整齐呀，这几个。哎呀，这底下还好多。哎呀呵，现在我还混这个咋着？好饱满，真好饱满。我从里放吧，咱不绘画了。哇塞，真好这不是不是肉，是个石头，长得和肉似的。吸了块石头，废话不多说，快捡一波。这边还有啊？这里还有鱼溜。这底下有没有啊？贴着些石壁长啊。我的动作很慢吗？哎，龙虾呀！哎呦，还有朋友，你得往哪走嘛？出来遛弯，对不起了，兄弟，带你回去。哇，你看这个石堆里，哎呦，这两个在这干什么呢？哎呦，看这，我看，抓了一个大龙虾来，刺我一下，身上有刺，我看，我一看，最强的，个头还行啊，都得开始口这里，哇，这冲大龙虾了，哇，你看这个石堆里，哎呦，这两个在这干什么呢？头对着头拥抱在一起了，看看，哎呦，哇塞，这个好大啊，这个钳子，哇，这个钳子好大呀！哎呀，是，3个大龙虾，上了，太棒了！这个石头这里发现了一个，哟，小虾，哎呵，还蹦呢，活呢。还有没有？下回去成群了。哎，这里有一个。哦，大虾。哎呦，这还有，这2个。哎呦好，哇塞，好鲜活。这里，哎呦，看，哎呦，看那，我咋说这么多虾呢？好多呀！你往桶里捡吧。哎呀，嗖，放了，你回去。哎呦好，蹦出来了。这个石头挡着好多呀，这个石头，哎呀，哎呦，看到吗？哎呦呵，出来一个螃蟹，哎呦好，我的妈，抓不住它了，哎呀，
这里多呀！哇塞，龙虾丰收，爽！看这里，弄个脑袋，嘎了吗？这个鱼？哦，我眼珠子还动了一下。啊，嘎了！大鲈鱼。估计搁点时间长了。哎，这个鳃还是鲜红的，也是刚嘎的。看，张了个大嘴。这里不动了。收走吧，这个鳃还是鲜红的，说明它还是鲜活的。顺着这个水沟看一看，这是个啥鱼？哦，这个鱼颜色好漂亮。哇塞！啊，这个鱼还有口气儿，哎，哎呦，你看，还有一口气儿，哟，还张嘴儿。这是个什么鱼？啊！哎，收，你放桶里吧，回去一块炖了。杂鱼，看那个石头底下露了2个大钳子，我的天！你在这干什么？哎呦，坏了，它要进去！哇，它扒得好紧呀！先把这个石头抠出来。哎呦，我天，一下弹过去了，速度挺快呀你！哎呦，仨！哎，这还一个，你看，哇塞，这个大，这个好大呀，这个！哎呦，这还一个呢，你看，哇塞，3个，这是龙虾窝，这是龙虾圈往大石头底下钻，这是一个大的带2个小的。哎呀！看，哇塞，龙虾丰收，爽，上货，放桶里。快点！哎呦，我就放那几条这种沙黄鱼，呦，哇塞嘞，看了吗？你看，扑棱的，还有吗？这底下，我看不清了有点。哇塞！哎呦，放出去！这个在这里游，别游了，跟我走吧。哎呦，哇塞，一大一小啊！哇塞！那可拿来吧你！这一条大鱼！哇，好大呀这个鱼！这是啥鱼啊？耶！它底下这小鱼其实有刺，我天，它这个刺太尖了，收拾这条大鱼，看它牙齿，哎呀，咬一口受不了了，我好几排牙齿。收拾，一条大鱼上货，我嘴，哎呦，我看它个嘴我都害怕，我太尖了，它这个牙，哟，看这个大石壁底下。哇塞，这是2只大龙虾，我看2只，须子，先把你弄出来，哎呦，哇塞，还会翻滚，旋转跳跃，先把你放这，闭着眼，把这个弄出来，挺会躲，哇塞，你俩亮个相，嗨。2个大龙虾，这个个头比较大，这个小一点，来剩一个，嘿，收着，底下没有了吧？什么玩意儿？看底下这一些长大的全都是海蛎子，只不过长不大就被那些大鱼给扣走了。哟，看这里，哎呦，2条。八爪鱼，看这个小海葵，好漂亮！哇塞，哎呀，先把这个收了。哎呀，这个小长腿有点受伤了，你看，好像刚减完肥那种妊娠纹。哎呦，你看，哇塞，还有这么多多鱼啊！哇，你看这边有一个妈妈呀，看这夹着吗？你脚底下打转，你看这个大钳子好凶啊，它要够你。他就是想要夹你，你看，你要替我报情。哇，
哇，这只老大个了，这只大螃蟹，好生猛啊！收了吧。这边，哇，这只什么情况？这只钳子还带着一个钳子，它把自己的钳子放在手上。哎呦，你看这下面还有只八爪鱼，这什么情况？这是螃蟹鱼，这八爪鱼在吃它吗？哇，这个八爪鱼的尾巴，不是这八爪鱼的爪儿，你看，八爪鱼的爪也被它钳掉了，跟两只在这里斗吧，你看。太残暴了！你看，海鲜吃海鲜，这八爪鱼吸附在它这个肚皮上，还好吗你？哇，这个，所以这长腿八爪鱼已经被它弄得差不多了，已经没有感觉很鲜活的样子了。这大螃蟹你什么情况？这只好大呀，你看，哎呀，只不过是它钳子掉了，就带着吧，大钳子也挺轻的。这边又一只，哇哟，哎，你看，又大又生猛。螃蟹，你看这只也是个独臂。对，你看这只还挺着急的，这只还挺着急的，这性格急呀，性的。哦，你看小腿动呀，好可爱。这边，哇，这只老大了，直接，哦呦，拿起来上货，收了。你看这边又一只大螃蟹，哇塞，今天这个海域就是螃蟹是真多，一只连着一只上货。看，螃蟹都一半腿了。而且好大呀！因为这个排水口啊又放水了，不知道今天能不能在这边捡一点货，捡捡漏什么的。我在这两侧先看一看啊。哎呦，你看，哇塞，还有这么多鲍鱼啊，好多啊！哇，吸得好紧啊！天哪，好鲜活啊，这个鲍鱼，太多只了！哇，我这一把抓起来了，看。我的天，这鲍鱼窝呀！你看，成堆的这个鲍鱼，而且这个肉都在动，是活的，每一只都挺肥的呢，还。哇，这一捡都是一连串呀，吸在这些石壁上，哇，发财了！鲍鱼值钱呀！